巨无霸风力发电机如火如荼吊挂组装，工作人员站在底下就如同蚂蚁般微小。全台最大机组就此诞生在云林仑北沿海，112米，造价大概算亿的，台湾最高。那以前都大概几米？大概都是91.5米。造价高达1、2亿的风力发电机，遇到台风暴风圈来袭，人员在雨势袭击前严阵以待。防台包含他们的主机，风力发电的主机都会垫高，捆绑一些它的一些吊臂来。外观看起来有点像车厢的构造，是风力发电机的马达。进去所有的螺丝再巡一遍，然后把它拧紧。全部的螺丝巡了又巡，再出动绳索以及铁链层层捆绑，以防被沿海强风破坏。他就把它扣进那个梯子里面，再把它固定住，这样。施工人员把握时间，将红色铁架固定，增加重量，抵抗强风。放眼望去，云林仑北乡目前已经有5支风电大致组装成型，工程浩大。为了组装全台陆上最大的风力发电机，因此也动用全台最大的吊车来吊挂施工。从运送时，各式特种车辆穿梭在乡间道路，而第6支风力发电机待组装的构造已经做好防台准备，要等台风过后继续努力。3立新闻廖宜德云林报道。